也曾好奇地问过我说，你会去做些什么呢？当时我正在厨房揉面，我举起了沾满白粉的手，轻轻地摸了摸他的头发，慢慢地说，傻子，我不会死的，因为还得给你做饺子呢。讲完这句话，荷西的眼睛突然朦胧起来，他的手臂从我身后绕上来抱住我，直到饺子上桌了才放开。你神经啦？我笑着问他，他眼睛又突然一红，也笑了笑，这才一声不响地在我对面坐了下来。以后我又想到过这份欠稿，我的答案仍然是那么的简单而固执。我要守住我的家，护住我的丈夫。一个有责任的人是没有死亡的权利的。虽然预知死期是我喜欢的一种生命结束的方式，可是我仍然拒绝死亡。在这个世界上有3个与我个人死亡牢牢相连的生命，那便是父亲、母亲还有荷西。如果他们其中的任何一个在世上还活着一日，我便不可以死，连神也不能将我拿去，因为我不肯，而他也明白。前一阵子在深夜里与父母谈话，我突然说，如果选择了自己结束生命的这条路，你们也要想得明白，因为在我，那将是一个更幸福的归宿。母亲听了这话，眼泪蹦了出来，她不敢说一句刺激我的话，只是一遍又一遍喃喃地说，你再试试，再试试活下去啊！不是不给你选择，可是请求你再试一次。父亲便不同了，他坐在暗淡的灯光下，语气几乎已经失去了控制。他说，你讲这样无情的话，便是叫爸爸生活在地狱里。因为你今天既然已经说了出来，是我这个做父亲的人日日要活在恐惧里，不晓得哪一天我会突然失去我的女儿。如果你敢做出这样毁灭自己生命的事情，那么你便是我的仇人。我不但今生要与你为仇，我世世代代要与你为仇，因为是你杀死了我最最心爱的女儿。这时，我的泪水瀑布似的流了出来。我坐在床上，不能回答父亲一个字。房间里一片死寂，然后父亲站了起来，慢慢地走了出去。母亲的脸在我的泪光中看过去，好似静静地在抽筋。苍天在上，我必是疯狂了，才会对父母说出那样的话来。我又一次明白了，我的生命在爱我的人心中是那么的重要。我的念头使得经过了那么多沧桑和人生的父母几乎崩溃。在儿女的面前，他们是不肯设防的，让我一次又一次的刺伤，而我好像只有在丈夫的面前才会那个样子。许多个夜晚，许多次午夜梦回的时候，我躺在黑暗里，思念荷西，积成疯狂。相思像虫一样的慢慢地啃着我的身体，直到我成为一个空空茫茫的大洞。夜是那么的长，那么的黑，窗外的雨是我心里的泪，永远没有滴完的一天。我总是在想荷西，总是又在心里自言自语，感谢上天，今日活着的是我，痛着的也是我。如果叫荷西来忍受这一分又一分钟的长夜，
那我是万万不肯的。幸好这些都没有轮到他。要是他像我这样的活下去，那么我拼了命也要跟上帝争了回来换他。失去荷西，我尚且如此。如果今天是我先走了一步，那么我的父亲、母亲及荷西又会是什么情况？我从来没有怀疑过他们对我的爱，让我的父母在辛劳了半生之后，付出了他们的全部之后，再叫他们失去爱女，那么他们的慰藉和幸福也将完全丧失了。这样尖锐的打击不可以由他们来承受，那是太残酷，也太不公平了。要荷西半途折翼，强迫他失去相依为命的爱妻，即使他日后活了下去，在他的心灵上会有怎样的伤痕，会有什么样的烙印？如果因为我的消失而使得荷西的余生再也没有一丝的笑容，那么我便更是不能死。这些又一些，因为我的死亡将带给我父母以及丈夫的大痛苦、大劫难，每每想起来便是不忍，不忍，不忍，又不忍。毕竟先走的是比较幸福的，留下来的也并不是强者。可是在这彻心的苦、切肤的疼痛里，我仍然要说，为了爱的缘故，这永别的苦悲还是让我来喝下吧。我愿意在父亲、母亲、丈夫的生命圆环里做最后离世的一个。如果我先去了，而将这份我已尝过的苦悲留给世上的父母，那么我是死不瞑目的，因为我已明白了爱，而我的爱有多深，我的牵挂和不舍便有多长。所以我是没有选择的，做了暂时的不死鸟。虽然我的翅膀断了，我的羽毛脱了，我已经没有另一半可以比翼，可是那颗碎成片片的心仍是父母的珍宝。再痛再伤，只要他们不肯我死去，我便也不再有放弃他们的念头。总有那么一天，在超越我们时空的地方，会有6张手臂温柔平和地将我迎入永恒。那时候我会又哭又笑地喊着他们爸爸妈妈荷西，然后没有回顾地狂奔过去。这份文字原来是为另一个题目而写的，可是我拒绝了只有3个月寿命的假想。生的艰难，心的空虚，死别时的碎心又碎心，都由我一个人来承当吧。父亲、母亲、荷西，爱你们胜于自己的生命，请求上苍看见我的诚心，给我在世上的时日长久，护住我父母的幸福和年岁，那么我在这份责任之下，便不再轻言消失和死亡了。荷西，你答应过的，你要在那边等我。有你这一句承诺，我便还有一个盼望了。散文集《梦里花落知多少》，作者三毛，演播小曾，由新经典文化出品，
感谢您的收听。